新北大哥6月21号准备去参加中华人文始祖伏羲大典，出发前却发现空气减震不对劲，行驶起来有些颠簸，而且高度不一致。前店后厂给出的答复是空气减震坏了，修不了只能更换，2条报价41万新台币，同时还要等3天配货。大哥等不了那么久，好在想起之前有收到我们的视频，知道我们在新北有合作加盟店，于是立马过来修复。其实减震修复很简单，只要将减震拆开，仔细检查内部部件是否有损坏，更换全新配件后，再让师傅使用宾利专用的模具扣压回去即可完成修复。都扣压完成后，师傅会仔细检查一遍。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给师傅点个赞鼓励一下。现在像我们这样兢兢业业的手艺人已经越来越少了，就这样不到1盏茶的功夫就维修回去了。你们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